接受我的爱吧，接受我的爱吧。 你喜欢吃的，吃不下。啊！我特烦。我这一想到你火哥现在被两个女人夹攻，在纠缠，我怎么吃得下？你看看啊，一个呢，就在物款办的毛丫丫，天天都能够看得到，对吧？一个呢？ 都已经分手了，打扮的比妖精还要妖精的何雨琪小姐，现在还是纠缠不清，这怎么办呢？薛姨，你别着急了，火哥也不是那么面的人啊。我知道，火儿呢，他真的什么都好，样样都好，就是不能碰女人，一碰女人就没辙。行啊，我突然想到了。 开始绝食抗议，直到他保证不再跟那两个女人来往为止。行，放心吧，这事儿就交给我了。火哥就是我亲哥，我一定要捍卫他的幸福，永远做好你的侦察兵。谢了，我去给你端汤去啊。 王子求婚同步直播，火哥怎么这么糊涂啊？薛姨，薛姨，十万火急，十万火急，咱们得立刻去趟物管办。不去，我不去，我不要去物管办，今天要去物管办上班呢。我告诉你，我有身份的，你知道吗？ 我哥就在正在干嘛呀？求婚！求婚！求婚！你看，你看，我以小黑猫的名义加入电玩型的微信，只要物管办有情况，我立马就能看到。你看，哎呦，我哥怎么那么糊涂啊？他要是真的娶了玛雅，这辈子怎么办？那肠子都悔青了，轩姨，你就别看了，咱们赶紧走吧。 好不容易刚刚想吃一口饭的，他就求婚了。物管办，物管办，走啊，物管办呢？刘火，你干嘛呀？你这么想一出是一出啊？求婚这种事闹出来了吗？你别让你快起来！为了表示我的诚意，我会跪在你大爷位置。王爷爷，嫁给他！王爷爷，嫁给他！王爷爷，嫁给他！干什么呀？ 你们都不用上班了吗？哈，起来呀，丢不丢人呢？堂堂一个大老板给个物管办小姐下跪，是你吃错药了，还是你下的药啊？啊！哎呀妈，你先回去了，这我很难跟你解释，我回去再跟你说了。说，你别闹了，我求你，你快起来！哎呀妈，我刚刚已经说了，我爱他，我爱他，我要跟他结婚了，你回去啦。你爱他？ 雨琪姐，小张，
彭总没在公司啊？哦，他开会去了，没回来。你有什么事儿？没什么事儿。 小张，你们公司是不是有一个员工叫向辉啊？向辉？啊，有这么个人。你把他的档案拿来给我看一看。你要档案做什么呀？我要他档案自然是有用的。这点小事儿，你不会也要请示汇报吧？不是，雨琦姐，童总说了，不让你插手公司的事情。 他不让我插手，那是因为怕我累，怕我太辛苦了。建国一直跟我说，一个成功男士的背后一定有一个伟大的女人，而我就是那个陪他一直战斗的人。小张，你可不要站错队哦。不是，雨琦姐，你就别为难我了。我不过就是童总身边的一个助理。你知道自己的身份就好。在建国那儿，我说话的分量。 你心里应该有数吧？怎么的，这点小事儿我使唤不动你啊？那好吧，我去给你拿。但是您别跟童总说是我拿的。去吧。喂。 小青，什么？刘火山毛丫丫求婚了？哎，小金，那个薛阿姨没事吧？她怎么这么久都没有出来啊？你还好意思问啊？薛阿姨正在里面做检查呢，这有事儿没事儿，事儿大事儿小，都得等检查结果出来才知道。 你别在这待着了，碍手碍眼。哎，我是想等薛阿姨醒来以后再走。你是嫌这事儿不够乱吗？真不是我说你，我在刘家干了这么多年，还是第一次看薛医生这么大气呢。你说你一个小官姐，你不安分做好自己的工作，你干嘛勾引我们家火哥？你真想傍上他呀？勾引他，傍上他。 麻烦你用词准确一点，我跟他只是普通朋友而已。谁信呀？普通朋友，普通朋友亲什么嘴，求什么婚啊？不害臊！我最讨厌的就是你们这种口是心非的人，一面搔首弄姿，一面假装无辜，你这手段可也真够高的呀！刘小青，我原本以为你是个很单纯的人。 没想到你脑子里都是这些乌七八糟的东西，我再说一遍，我跟你们家刘火没有关系，信不信随便你。好啊，让我们相信也可以，那就请你离开，离开小区，离开我们班，永远都不要出现在火哥和雪姨面前，否则你就是勾引男人，傍大款。你，哎，这都什么人呢？这，啊，妈。 太夸张了吧！人家医生刚都说了，你是高血压，但也不至于昏倒了。你害人家都怀疑起自己来了，你知道吗？你那么激动干什么？你难道不知道我有高血压吗？我不能够受刺激的吗？啊，火儿，我的火儿，我这辈子只有你一个心肝宝贝啊！你就这么。 回报我的吗？嗯，之前一个何雨琦为了钱背叛了你，跟别的男人跑了，这才没多久，又跑出个物管办小姐毛丫丫，你了解他吗？他了解你吗？我了解他吗？你就求婚了。我告诉你，火儿，在感情这方面的问题，我真的给你自由度 太大了，大到我们的颜面已经扫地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说那么难听干什么？我知道何雨琦这件事情是不好，对你刺激也很大，但你不能因为一件事情就否定所有的女孩啊！我不管。
你去把毛丫丫叫过来，我得好好的问问他。我再说一次，妈，我跟丫丫都还不是恋爱关系呢。啊？啊？你跟他还没有恋爱的关系，那你就当众跪地求婚，啊？是我老姑吧，还是你们太新潮了？你说，你说清楚啊你。孙姨啊，你不打起来了？我不要要什么要，我不管了。小青，你赶紧的去把毛丫丫给我找来，快。哦，我刚看他在等候大厅呢，他还没走呢。他还没走，那我去叫他。刘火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小青，你看看啊，你看看。这一听毛丫丫还在大厅没走，呲儿就跑走了。他忘记我这个高血压的妈了吗？啊！我真不知道他是中了邪，着了什么迷呀！轩姨，你别生气啊！只要有我在，我一定不会让火哥被那些坏女人给诱惑的。我一定替你把好关。哎呀，这毛丫丫，毛丫丫，你的脸皮可真够厚的呀！你什么意思啊？真把自己当准儿媳妇了？这么着急要嫁给刘火，还这么迫不及待的要讨好未来的婆婆？你误会了，我呢，主要是想确认一下薛阿姨的身体状况没有问题，对你的男人一点兴趣都没有。是吗？随便你怎么说。我呢是想提醒你，刘火是个很专情的男人，而他的心里只有一个人，那就是我。而你只是个可笑的替代品，等他玩厌了，会把你给甩了的。慧姐，你哪来这么大的自信呢？为了钱出轨的人是你，伤害刘火的人也是你，自己的金主不去伺候好，天天跑来找你的前男友。要不要我跟童总打个电话呀？作为酒店的老员工，他的联系方式我还是有的。毛丫丫，你不给你一般见识，不代表我怕你。记住，以后见了我绕道走。你还真够伶牙俐齿的，我可真是小看你。好，我倒要看看，最后你跟刘火能不能走到一起去。不过你不要忘了，你是我的替代品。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，他不是你的替代品。刘雨琦，你听清楚，现在你在我心里什么都不是，以后不要再这样子了。对呀，我们走。你够了吧？你是不是让所有人都讨厌我呀？你妈讨厌我，小青讨厌我，何雨琦就更不用说了，她恨不得把我吃了。刘火，你到底要干嘛呀？求婚的戏码你都能演出来，你让我怎么收场呢？为什么要收场？不要收场。你干嘛呀你？你疯了吗？我们俩从今天开始不要再见面了。我求你了，刘慧，你放过我行吗？王丫丫。需要你，现在只有你能够拯救我。待我彻底逃离原本的一切，
看着我。王丫丫，你看着我。我想忘了何雨琦，你应该忘了夏慧。我们不要在不对的人身上浪费时间，不要让我们的爱情变得那么廉价。我会开始爱上你，你也应该爱上我。试一试吧。我等你的答复。这都搂上了啊，在别人看来你们真是天生一对啊。但是向辉，你在我眼里头你连屁都不算，你根本就不配同化。哥，给我闭嘴。向辉，先不说你跟那个什么毛丫丫还有我妹妹之间这种乱七八糟关系，我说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，你是什么身份？你有什么资格跟我妹妹谈恋爱？你这就是癞蛤蟆上脚面，你不咬人，你恶心人呢。要是失去的话，请你赶紧离开，别逼我到时候说出脏话来。哥，还有你，我给你三天的期限早就到了，你要是再这么下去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我实话跟你说了吧，我们压根儿就没打算分手。我怀孕了。你怎么了？我怀孕了，是向辉的孩子。糊弄我不是？啊？你以为我不了解你啊？谁有空糊弄你啊？不信现在就去医院。通话，你就作吧你。你怎么可以这样子了？啊？你怎么敢拿你的终身幸福托付在这个窝囊废身上？童总，在你眼里呢，我的确是个小人物，您确实瞧不上我。之初毛丫丫跟童话如果没有这层关系的话，我也不可能到贵公司去工作，丫丫也不可能到酒店去上班，这一点我非常感激。可是我确实是毛丫丫的男朋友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跟童话在一起，但是现在这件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后悔也没有用，我只有去承担这个责任。你必须要承担。你跟我妹妹都这样了，心里头还想着毛丫丫，你以为你谁呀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还想吃着碗里看着锅里，脚踩两只船呢？没有，我从来没有说过这句话。哥，向辉他说了，他和丫丫都过去了，他将来会对我好的，会对我负责的。既然事情已经这样子了，向辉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，从今天开始，
你要是做了对不起他的事儿，我佟建国对天发誓，我绝不饶你。向辉，你别生气啊，我哥他就是这脾气，你别往心里去。向辉。先别来物管办了，刘火他妈憋着你呢，什么时候来等我通知啊？李主任，谢爷，您看您应当在家里静养才是啊，您怎么又跑我们物管办找我们家毛丫丫呀？哟，你们家毛丫丫，毛丫丫跟您什么关系呢？那我们下属啊。哦，下属。你可不可以好好的管一管你的下属，不要成天在小区里面勾搭业主啊！你这快变成恋爱介绍所了，你看看你看看，所有的职员穿着这裙子还能多短呢、啊？这风一吹，干嘛？你想勾引谁呀、啊？这您就冤枉我们了。依着您，我们捯饬的跟前清似的，您是爱看了，我们可不爱穿呢，是不是？有你这么跟业主说话的吗？啊？对不起，我这话，招您不爱听了，您息怒。我告诉你，这就叫上梁不正下梁歪。你知不知道，是我们在养你们呢，是我们给你们饭吃，啊？我告诉你，等毛丫丫回来，你叫她立刻来找我。为什么这几天她都不在呢？躲我吗？那可不敢，她哪敢躲您呢？哎，她要是回来，我马上让她见您去。下回开业主大会的时候，我非得好好的严重提出来，把所有这些裙子全部给我夹长拖地。主任，主任，啊啊！哎呦，主任哟，那监控室打电话来说，又有人在小区里散发小广告了。散发小广告？啊，哪孙子呀？这是？谁知道呀？找保安队。制止他们，走。反的了。大哥，您拿一张这个金领相亲会啊，一定去啊。哎，大哥，您看这个金领相亲会啊。哎，大姐，大姐，哎，您看这个金领相亲会，您家里要有未婚的男女青年，一定别错过这机会，全是职场精英。哟，还真是啊。这样。以后如果我有需要，一定找你。这你的电话，对对对，就打这电话啊。好，哎，谢谢大姐啊。哎，大哥，有对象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正好。哎，有吗？今天我都没法专心工作，一直在等你的回应呢。忘掉过去，重新开始吧，让两个失落的人一起前进，好吗？
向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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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向辉。我刚才明明看见你了，你为什么要躲起来呀、啊？小辉，你快出来呀、啊！小辉，前几天我去你宿舍找过你了，他们说你已经搬走了。还有前几天我也去你公司找过你了，他们说你已经不在那工作了。小辉，你快出来呀、啊！我知道你一定不是有意背叛我的，对不对？我求你了，你快出来好不好？我们在一起6年呀，我们什么事情没有经历过，什么事情我们不能好好说出来呢？相辉，你出来呀，只要有爱我们什么都能够说出来的，对吗？相辉，你快出来呀，相辉，相辉，你快出来，我求你了，你快出来行吗？小辉，你快出来，我求你了，你快出来呀，小辉。如影随形，你眼睛像电影，若离开。哇，我跟你说，我刚才看见小辉了，我在我们小区看见小辉了，我相信他一定不是有意背叛我的，他是爱我的。我一定会找到他的，我一定会找到他的。都是你的想念，告诉自己已过去，那些记忆都应该被抹去，不留一丝痕迹，忘不了你。丫丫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想这样，你知道吗？我跟童话在一起。你今天怎么这么有雅兴啊？喊你喝酒了。等你啊。哎，亲爱的，我说你今天怎么回事？打你电话也不接，发你微信也不回，你该不会是让我派人24小时跟着你吧？你还有这爱好呢？没发现呢。我的爱好多了。你到底我怎么做你才满意啊？难道要我24小时都跟着你啊？好啊，我怕不得呢。哦，对了，你不是想看那个向辉的档案吗？我帮你搞到了，你要不看看？我看向辉档案啊，那是因为关心你妹妹。她一个小女孩，那么疯狂的爱着她，万一被骗怎么办啊？嗯。有道理，我还以为你另有企图呢。行了，我是他哥哥，这事儿啊你就不用操心了。再说你以什么身份关心他呀？你又不是他嫂子。童建国，你要这么说呢，我还真没什么话可说。我本来是想多了解了解你的家人，了解了解你，在以后相处的日子里能够和平。那我只能说对不起了，以后不会了。哎，宝贝儿，你看，嘿，你这暴脾气，我没说什么呀。哎，哎，爸，这想什么呢？那么冷的天。刘华，我跟你说，你来的正好。你猜我刚刚见到谁了？我见到向辉了。但是。他一转脸就不见了。你有没有觉得也有点奇怪啊？如果他真的背叛我了，他干嘛要来找我呢？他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啊？如果他有什么难言之隐，就应该跟我说嘛。你说我们两个之间有什么不能说的，对不对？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再跟我提向辉的话，你就不要找我来了。
见过纠结的，就没见过你那么纠结的。你哭也哭了，喊也喊了，穿着婚纱到大街上也站了，你究竟还想怎么样啊？我就是觉得奇怪嘛。那你说他为什么来找我，然后又躲着我？他没脸见你嘛。要我是他，我也没脸见你啊。更何况他可能根本没来，是你自己看错了嘛。哎呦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说你。前两天我才跟你告白，啊，今天你找我来谈你前男友，你想过我感受没有啊？那个，那天的事情，要不就当没有发生过吧。不是我说你，你看，家里这房子，房贷是你丫丫一个人顶着，你爸生病住院，你去看过几次啊？你是怎么当哥的？所以啊，就是把丫丫嫁入豪门，这些问题不就都解决了吗？丫丫是咱们家的女神，长得又这么漂亮，肯定不愁嫁。所以说咱们家致富啊，就靠这个机会了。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。我告诉你啊。你再打丫丫的主意，我真把你腿给你打断！你还别不相信，这丫丫跟向辉的事儿还没解决呢，你又要把你妹妹嫁入豪门，往哪儿嫁呀？她跟向辉这事儿还怎么解决呀？向辉不背叛她了吗？那俩人就分手不就完了吗？说的这么容易啊？分手就完了？我告诉你，没那么简单。我们丫丫六年的青春，就让她这一下给换过去了啊？腾出功夫我去找她去。不可能，这事儿就这么完了，我就不相信了。妈，我必须得我是。哎，您还打算管向辉要点精神损失费呀？是怎么着？您看他那样，能要些什么来呀？他要认可跟丫丫分手，我倒贴给他点都成。六年算什么呀？那要耽误一辈子，损失才大呢。你能不能盼着你妹妹有个好？我怎么没盼她好啊？这不就盼她好呢吗？哎，妈。他管那小区啊，有个业主好像喜欢上丫丫了，家里挺有钱的，有车有房。有人追求丫丫了？啊，我刚上他管那小区去，听管姐议论的时候说的。您可别问丫丫去啊，这孩子太叛逆。那不行，我女儿的事儿我必须管。赶紧给丫丫打个电话，让她马上回来。这事又让我干，那你干什么呀？又有人追求丫丫了。Thank you.
水呢？怎么那么渴啊？那么多水都喝不够。啊？怎么了？你吃醋了？毛丫丫还会吃醋呢。哎，刚才你跟他们说什么了？我跟他们说啊，我跟他们说，我怕你受不了。坦白从宽。好吧，我跟他们说，让他们快走，我媳妇儿看着我呢。讨厌，谁是你媳妇儿啊？我要考验考验这个背吧。考验就考验嘛，考验总比考研要轻松一些，对不对啊，媳妇儿？媳妇儿，嘘，小点声，他们都看着呢。怕什么呀？喂，哎，喂，过来一下。完了，我跟你们宣布一件事情啊，我叫向辉，我身边的这位美女呢，她叫毛丫丫，从今以后，她就是我的媳妇儿了，你们谁都别再打她的主意了啊。她是我一辈子的媳妇儿。知道我有多爱你吗？我很想你。